你昨天为什么吃那么多槟榔？昨天那个叔叔带来的两三包槟榔都被你吃光了，你知不知道？槟榔吃多了对身体不好，你知道吗？吃的满地都是槟榔。主要买了三包，吃不到一包呢。你这样做对吗？还哭？哭能解决事情吗？算是不可以吃槟榔，知不知道？知不知道啊？好，去睡觉。